临江仙·归思，宋·史达祖。愁与西风应有约，年年同赴清秋。旧游帘幕寄扬州，一灯人着梦，双燕月当楼。罗带鸳鸯尘黯淡，更须整顿风流。天涯万衣见温柔，寿应因此寿，休忆为郎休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忧愁与西风应该早有盟约，他们年年一起相会在萧瑟的清秋，常忆旧游于帘帷帐幕风月繁华的扬州，而今形单影只，只能在孤灯下重温旧梦。一觉醒来，只见屋梁上双燕栖宿，明月流照高楼。绣着鸳鸯的落带虽已因岁月的风尘而黯淡，还是要梳妆打扮，保持原来的美貌风流。万一天涯游子归来见到我，我形容消瘦是为相思而消瘦，形容憔悴而残羞也是为他而残羞。